来到小雏菊花艺学校，我是花艺师吴妮燕。今天我们要教的主题是生活花艺的主题。那我们今天会使用我们家里面废弃的玻璃瓶。那今天会有这样的主题呢，是因为我本身是一位素食者。那平常呢，我教课跟教课的行程呢，就是中间排的那个行程会比较满档一点，所以我很常会饿肚子，没有时间吃饭。所以我平常上课，我就会在我的包包里备着一两瓶素颜窝，就是像这样，就是这样一两瓶，然后我就会趁着教课空档就喝个一两瓶。然后所以有今天这样这个主题，就是因为我有一天我就经过我教室的回收桶，我就突然看到很多像这样的玻璃瓶是准备要被丢掉的。放在回收桶里面的玻璃瓶，我就突然灵机一动，就想说，那不然我就用这些玻璃瓶来创作一个生活花艺的主题好了，所以就有了今天的主题。那今天这样一排的花器呢，我帮它取了一个名字，因为我觉得这样花器排列的样子很像一个乐器叫排笛，所以我帮它取了一个名字叫排笛形串联花器。那因为这样的花器，它其实看起来会比较没有层次感，所以我等一下在插花之前，我会先帮它做一个前后，像这样前后前后的排列，这样我们在插花之前，我们的花器就已经是一个有层次感、有立体感的一个排笛形串联花器了。那接下来我们来进行今天的花材介绍。好，等一下我们第一样花材要使用的是郁金香，我们先使用这个紫色的郁金香来插花。那郁金香呢，它其实是一个比较脆弱的植物，然后所以我们拿取的时候要小心。那等一下呢，郁金香我们要让它在这个作品里面是有高有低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把郁金香剪断，那比较靠近底部叶子我们就会把它去掉。先插进去看看它的高度大概是在这边。好，那我们再插一支比较高一些的。好，那我们预期今天我们作品最高就到这里就好了，因为如果太高的话，这样会显得你的作品有点头重脚轻。再插一支是很矮很矮的郁金香。那我们的郁金香，我们就先让我们的郁金香有高低中的层次出来。好，那很低的郁金香，让它在这个位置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换成是插粉色的郁金香。一样，我们先把郁金香在粉色的当中，一样也是分成高中。其实不一定要让花都朝前面，你可以往后面走，所以我这一支让它有点往后面看。好的，下一支郁金香呢，我们插一支比较高一点的。那记得花都要记得剪斜切口，这样它的吸水面积会是比较大的。我让它往外面走，我让它走斜前方。好，接着呢，我们再插一支短一点的，放在中间很短很短的郁金香。这么短又比它更短，所以我们的粉红色郁金香就有高中低三个层次。好，接下来下一样花材呢，我们选择了我们的紫色的桔梗。那这款桔梗呢，它除了是桔梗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名字，它叫洋桔梗，西洋的洋。那如果说我要跟郁金香插在一起，那我就尽量不要跟郁金香插一样高，这样你同一个位置的层次就比较不明显，我就让它跟郁金香是有一点落差的。那我
下一个呢，如果我是想要插在这个位置呢，那我就让它长得比较高一点，这样我的它们两个就会又有高低层次的落差，比较高一些。可是现在我们插上去会发现它们两个的位置是差不多的，所以那我们就让它到别的地方，然后稍微剪短一点，让它去别的位置，像在这里，那它们两个又有落差，那这两只又不会一样高。那刚刚郁金香啊，我们等一下在郁金香的部分，我们再多琢磨一点。我们在这一朵郁金香好了，郁金香其实我们还有一个小小的手法，像郁金香这就是一般的方式，我们在郁金香做一点小小的手法，我们把郁金香稍微一片一片的剥开，从最外层开始，第一片，慢慢的剥，如果说剥太大力，它可能就断掉了。一边转一边剥，等一下呢，你就会看到郁金香有不同的展现方式。慢慢的剥，把它塑形，让它的花瓣从这样的形状变成这样的形状。好。那你的郁金香就有不同的展现方式。这样你的作品就更加的生动了。你就不会是每一朵花都是长得差不多，你有包起来的郁金香，你也有开的郁金香。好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插粉色的泡盛。那我们这次买的泡盛它比较强壮一点。所以我们稍微帮它修一下，因为如果说它太过于强壮，在这个作品里看起来会有点太抢眼了一些，所以我们稍微帮它减肥一下。今天这次作品我希望它是比较轻盈一点，然后我们的泡盛让它走在中间的位置，很轻飘飘的摇曳的感觉，随风摇曳的感觉。另外一只我们插在比较高的位置，一样减肥一下。减肥你可以用手摘，你也可以用剪刀剪，都可以。那如果说你觉得这两只有点接近，那你就可以看要不要把它们的位置稍微挪开一下，或者是移到前面也可以，都可以，位置都是可以再调整的。下一样花材是卡斯比亚。卡斯比亚呢，我也是希望它是比较跳动的感觉，轻盈跳动的感觉，所以我们就轻轻的放进去。那分叉一样，我们稍微修一下。是一个很轻盈的花材，所以我们尽量再让它在这个作品里再更明显一点。
得我们插花，你要插进去的时候，每一枝花记得都要剪一个斜切口再插，这样它的吸水效果会比较好一些。那我们再补一些比较低矮的炮身，因为现在炮身都是比较高一点的。目前桔梗的数量是比较少，我们再多补一些桔梗。那要留意啊，我们如果说我们要把花放进你的水里面，记得你要插到水的部分啊，叶子一定要去干净，因为如果说你的叶子泡到水，它是会比较容易滋生细菌的，所以这一点我们要一定要特别留意。那像这个含苞的桔梗呢，它还是会再开，所以我们就把它留着，你这样就会有含苞的跟开花的，它会更有层次感。那这是含苞的桔梗，我把它拉留进去用。好，那这是我们今天完成的作品，用排笛型串联式花器完成的生活花艺主题。那今天我们的创作理念呢，就是我使用素燕窝的废弃的玻璃花器，然后排成前后的一个连串式的排笛型串联花器作为的花器。那花材呢，我们特别选用一些可以有曲线的、有线条的高低落差来作为这次的主题。那一开始我们先选用郁金香，因为郁金香是很明显的有这种曲线，然后来作为高低落差，所以我们一开始都会先谨记三个原则，一定要有低、中、高三个层次。接下来下一样花材我们选用了桔梗，一样你要有三个层次，低、中、高，所以你可以前中后低中高，把握这三个原则基本上就不会错。再来就是我们选用了比较线条感轻盈感的炮盛卡斯比亚，那我们一样就是有往上的、往前面的、往后面的都可以，所以基本上我们插花只要把握这几个原则，你要有低的花、中的花、高的花、前面、中间、后面，基本上就不会有问题。然后以及我们今天的花器比较宽，所以我左边、中间、右边都掌握住了，这个作品基本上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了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排笛型串联花器的生活花艺作品。那所以大家也可以试着拿在里面，如果有一些废弃的玻璃瓶啊，像罐头或者是羊奶瓶、牛奶瓶，你们都可以把它这样排列一下装水，那记得水一定都要装到一定的高度，每一枝花都要有吃到水哦。那这样你们就可以试试看用这样的花器来作为家里面摆设的布景，然后帮自己的家里增添一些美好。好，这是我们今天的主题，小雏菊花艺，期待与你的每一次相遇。